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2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2级考试。大家好，欢迎参加 HSK 2级考试。HSK 2级听力考试分4部分，共35题。请大家注意，听力考试现在开始。第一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我们家有3个人。我们家有3个人。我每天坐公共汽车去上班。我每天坐公共汽车去上班。现在开始第1题。1. 别说话，电影要开始了。别说话，电影要开始了。2. 下个月爸爸生日，我想送他块手表。下个月爸爸生日，我想送他块手表。3. 外面冷，多穿件衣服。外面冷，多穿件衣服。4. 我看看你买了什么。我看看你买了什么。5. 这个字怎么读？这个字怎么读？6. 西瓜是我最爱吃的水果。西瓜是我最爱吃的水果。7. 对不起，那本书卖完了。对不起，那本书卖完了。8. 你好，我姓张，你可以叫我小张。你好，我姓张，你可以叫我小张。9. 我要红茶，你呢？我要红茶，你呢？10. 他们在一起时很快乐。他们在一起时很快乐。第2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你喜欢什么运动？我最喜欢踢足球。
你喜欢什么运动？我最喜欢踢足球。现在开始第11到15题。11，这儿有椅子，您坐吧。没关系，我不累。11，这儿有椅子，您坐吧。没关系，我不累。12，可以请你跳个舞吗？好的， 12，可以请你跳个舞吗？好的。13，我看到这儿了，你呢？这么快，我还没开始呢。13，我看到这儿了，你呢？这么快，我还没开始呢。14，几点了？还不到9点呢，我们早来了1个小时。14，几点了？还不到9点呢，我们早来了1个小时。15，东西都准备好了，去几天？正准备着呢，1个星期就回来。15，东西都准备好了，去几天？正准备着呢，1个星期就回来。现在开始第16到20题。16，看到了吗？我们要到那上面去。看到了，真高。16，看到了吗？我们要到那上面去。看到了，真高。17，明天上午学校见。好，路上慢点儿，再见。17，明天上午学校见。好，路上慢点儿，再见。18，您做的面条真好吃。是吗？那你多吃点儿，不要客气。18，您做的面条真好吃。是吗？那你多吃点儿，不要客气。19，还有铅笔吗？有，在电脑旁边。19，还有铅笔吗？有，在电脑旁边。
20，现在怎么样？再往左边点儿。 20，现在怎么样？再往左边点儿。第3部分，一共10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小王，这里有几个杯子，哪个是你的？左边那个红色的是我的。小王的杯子是什么颜色的？小王，这里有几个杯子，哪个是你的？左边那个红色的是我的。小王的杯子是什么颜色的？现在开始第21题。21，小高，你女儿真漂亮，几岁了5岁。小高的女儿多大了？21，小高，你女儿真漂亮，几岁了5岁。小高的女儿多大了？22，阴天了，不知道会不会下雨。希望别下，我还要去游泳呢。现在天气怎么样？22，阴天了，不知道会不会下雨。希望别下，我还要去游泳呢。现在天气怎么样？23，喂，我还在出租车上，你再等我几分钟吧。好，我在大门这儿，穿着黑色衣服，你下车就能看到我。女的怎么去那儿？23，喂，我还在出租车上，你再等我几分钟吧。好，我在大门这儿，穿着黑色衣服，你下车就能看到我。女的怎么去那儿？24，听说今年有800多人考进我们学校。这么多，比我们那年多了300多。今年考进了多少人？24，听说今年有800多人考进我们学校。这么多，比我们那年多了300多。今年考进了多少人？25，你妹妹下火车了吗？下了，已经到宾馆了。妹妹现在在哪儿？25，你妹妹下火车了吗？下了，已经到宾馆了。妹妹现在在哪儿
26。什么事情这么好笑？这个电影太有意思了，你也来看看。女的在做什么？26。什么事情这么好笑？这个电影太有意思了，你也来看看。女的在做什么？27。咖啡给王先生送去了吗？还没呢，我这几天太忙，星期日再送吧。男的要给谁送咖啡？27。咖啡给王先生送去了吗？还没呢，我这几天太忙，星期日再送吧。男的要给谁送咖啡？28。儿子呢？没在房间里。他去运动了，还没回来。儿子做什么去了？28。儿子呢？没在房间里。他去运动了，还没回来。儿子做什么去了？29。怎么样，医生？没什么大问题，我给你开点药，回去好好休息。他们现在在哪儿？29。怎么样，医生？没什么大问题，我给你开点药，回去好好休息。他们现在在哪儿？30。你也认识小李？是，我们从小就认识，到现在都20多年了。他们在说谁？30。你也认识小李？是，我们从小就认识，到现在都20多年了。他们在说谁第4部分，一共5个题，每题听2次。例如，请在这儿写您的名字。是这儿吗？不是，是这儿。好，谢谢。男的要写什么？请在这儿写您的名字。是这儿吗？不是，是这儿。好，谢谢。男的要写什么？现在开始第31题。31。公司前面新开了一家饭店，你去过吗？去过，我觉得菜有点贵。虽然贵，但菜做得很好吃。是，菜是做得不错。那家饭店在哪儿？
31。公司前面新开了一家饭店，你去过吗？去过，我觉得菜有点贵。虽然贵，但菜做得很好吃。是，菜是做得不错。那家饭店在哪儿？32。中午和你一起打篮球的那个人是谁？你说的是哪个？穿7号球衣的那个。是小白，我大学同学。哪天给你介绍一下。男的中午和谁打球了？32。中午和你一起打篮球的那个人是谁？你说的是哪个？穿7号球衣的那个。是小白，我大学同学。哪天给你介绍一下。男的中午和谁打球了？33。这是你的狗？是，昨天姐姐送我的。真好玩。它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她高兴。姐姐送了什么给女的？33。这是你的狗？是，昨天姐姐送我的。真好玩。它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她高兴。姐姐送了什么给女的？34。今晚有时间吗？有。怎么了？我的电脑出问题了，你帮我看看吧。好，那6点在你家见吧。他们几点见？34。今晚有时间吗？有。怎么了？我的电脑出问题了，你帮我看看吧。好，那6点在你家见吧。他们几点见？35。你什么时候买的车？上个月。那你现在开车上班？对，因为我现在住得远，开车能快点儿。女的为什么开车去上班？35。你什么时候买的车？上个月。那你现在开车上班？对，因为我现在住得远，开车能快点儿。女的为什么开车去上班听力考试现在结束。